各位点燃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现在已经9点了哈，那麻烦大家把麦克风稍微关掉。那后学就先来恭诵关圣帝君、伏魔真经。恭诵关圣帝君、伏魔真经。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。圣贤之门正道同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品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亲临天下成视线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五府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而诸无忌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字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诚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亦成显灵。二目首贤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所提合同只爱怀抱，经冬贯日一片丹心。闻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持魔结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重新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务事明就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分别义利，禅养道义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，玩人丧命，戒除异义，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隐瞒暗骗，狡诈托客，欺哄疑蒙。比见弱小，视钱入善，依附压贫，力令治分。患者完整，事务怠慢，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。灵公凭借公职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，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，善舍善财善德舍。大事虚拟，佛家一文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克己峻远，难处下手。文恶庄容，文道平聪。惩阳审查，心存慧净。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，气盛生肃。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事成无息，暗室无期。26慎独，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。万类相感，以忠与诚。无义而刚，有道而正。法笑白水，一身洁清。民不伤财，直不进诈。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
敬以修身，宜汤罪己，节奏罪人。不信亦收，行无偏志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临反罪，非鸾显化。修身阐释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购物淡财，不有恶心。在论人道，纲常伦理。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则民德丰。曾子三省，克足悌己。黄香正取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刑。孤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，梦为归内。老少皆能，采衣以勋。家有父老，福利为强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被。兄有弟恭，亲有义坤。言事家信，告诫祖孙。留得后辈，家园易行。婆媳妯娌，妇德有事。鸡肠鸟肚，姑少不灵。空中造谣，湖中生有。离间兄弟，非是己心。夫和妇顺，五谷勤涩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其有弊端，不骄寡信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人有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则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艳丽道弘。今人城中，罗有真祥。亲霸臣奸，泯不了身。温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精诚一心。德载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虚言敢诚，不乎德平。枕戈待旦，精进不懈。换言直谏，常有未真。今时古业，今夜古人。己数愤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秉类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金。日夜朝朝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品随，千古常在。星斗为尔，万世长存。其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挥道信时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节，首夫一臣。孟子性善，事端之花。心肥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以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舒虎困虎，第19掌。汉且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侮辱使命。饮血吞章，不昧忠心。诗格孔明，胆经绝律。急功尽瘁，只求前终。
忠臣易守，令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粉。业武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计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绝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，人烟果存。成人取义，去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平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已是炉中一心。弓长子细，八卦如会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愿，大愿大行。真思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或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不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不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以一义殆尽，无隐则愤，无度则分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元力，丝毫不苟，炼发眼行。是缺或错，砥砺琢磨。四读八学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贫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紫禁层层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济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言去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易灾成祥。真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言则积沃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浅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云。唯独污气，意气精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一心印心。96乾坤，彼岸红灯。亲载不服，十叩首。一叩再叩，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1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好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黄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银雷震开护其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领中序，
本源古侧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千窍，无影三泉对合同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佛陀今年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期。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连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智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亲脸红华显神通。择己造其遮日夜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四清之二挂甲兵。他救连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鸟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耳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。念起真言归火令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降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朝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其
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恪守自导，恪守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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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温师德，感谢各位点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或许就导读到这里。感恩啊，感恩护领任慈悲，感恩各位，感恩护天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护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